离你近点。那你刚才怎么不说？怕你为难，也怕你拒绝我。会一直陪着你的，你别动，我有话要说。我想明白了，人生这么短暂，如果我还在一直追究过去，犹豫不决，实在是太浪费了。既然我还爱你，那就没有什么比跟你在一起更重要了。是过的，因为意外可能随时回来，我不想留下遗憾。只是有些情侣笑着闹着穿过人群，谢谢你梦梦，谢谢你愿意回到我身边。远离，好怕这次任性再见不到你，不能失去你。